24号，瓦格纳集团爆出兵变事件，立刻引发世界极大关注。但当天中共当局保持沉默，一直到25号晚间，也就是瓦格纳的首脑普里戈金宣布撤军之后，中共外交部才在官网就这起兵变事件表态，称这是俄罗斯的内政，中方支持俄罗斯维护国家稳定。而就在乌军开始反攻之际，俄罗斯内部却直接爆出叛变事件，外界也关注这件事对于中共清台计划可能造成的影响。日本资深媒体人石坂明夫25号在脸书上表示，对习近平来说，攻打台湾的成本又增加了，今后当他翻开共军将领的花名册时，可能会惊奇地发现每个人看起来都有一点像普里戈金。不过相较于中共官方的谨慎表态，中国大陆的网友对这次的兵变相当关注，相关的新闻24号还登上微博热搜榜首，也有网友把普里戈金之变与唐朝的安史之乱相提并论，认为该事件将在后续带来深远的影响。中共国与俄罗斯是父子关系，冷战结束30多年后重新结盟，对文明世界构成新的威胁。普里戈金之变有如安禄山反唐，导致大唐从此走向衰败。如果今天俄国的事变继续发展，普京倒下必将启动东边的中共国的连锁反应，习共则形影相吊，亡我矣。而我们最关注的是这个结果。而法国策略研究基金会的研究员博达安在瓦格纳集团24号发动兵变时就指出，这对台湾来说是一个间接的好消息。重要的是，这会让北京相信，如果试图以武力控制台湾，不但代价相当大，政治风险也相当高。而政治安全向来是中共政权的首要事项。新唐亚太电视王冠霖、李义宏综合报道。